大家好，今天给大家推荐一款啤酒，叫 SIERRA 的 NEVADA， 是加州的一个私酿啤酒厂，但是它就几乎是在这个内华达的边境，这个地方是一个地名啊。他家的 IPA 特别好，特别好喝，给大家看一下颜色。当我们干完一天活，带完一天娃以后，坐下来可以放松一下。哦，它有浓浓的果香。这一款是圣诞特别版，加上冰块，在家里面特别好。我这个不是带货哦，我是一个老酒鬼的推荐哦。每天忙完了一天以后，就来一杯冰爽一下。以后我还会推荐大家这个美国新奇的啤酒。这款啤酒是我来美国以后喝的，比较好的其中之一。除了那些传统的大牌，我们常见的牌子，美国的这个牌子不错，但是它是加州的，东部不知道有没有。谢谢大家收看这一期。